大家听见没有？这个角磨机的这个声音。当我们打开这个角磨机的时候，发现里面这个声音哈，有呜这个声音或者有哗啦哗啦的声音，这种情况下就提示着咱们这个角磨机需要保养了。咱们大家都知道，角磨机它是有这个使用寿命的。一般正常情况下，如果说你使用操作好的话，使用个1年到10年完全是可以的。但是说这种情况的话，当我们的角磨机出现这种噪音，它完全是不分什么使用时间段的，只要说出现这种噪音，咱们一定要提前停下手中的这个按钮开关，给它停止工作。然后这个时候一定要把这个角磨机这几个地方打开，这个螺丝打开，给它处理或者保养或者查看一下是什么情况造成了这个噪音加大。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角磨机当前这个噪音就是有点大，给大家听一下。虽然说里面转速非常高，但是说我感觉这个转速不是太正常，然后呢需要简单的维修一下。咱们大家也知道，维修的话咱们需要把这个角磨片给它拆掉，然后呢把这个螺丝给它拧掉，把下面这个座子给它拿下来，然后呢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准备一个工具螺丝刀。好的朋友们，只需按照我这个操作，你们的这个角磨机就可以轻轻松松好一点的省下几百块，30、100块、200-300块都有。差一点的几十块，将近100块的也有，反正就是说价格高低不同。然后我们把这个角磨机这个螺丝给它拧松，把这个螺丝也给它拧松。当然，我们拧松之前要把这个电源插把给它断掉哈，把安全措施给它做好。然后我们把这个螺丝给它拧松。这个也是一样的。将最后一个螺丝杆螺丝给它拿下来，然后拿下来之后，这个上面这个头罩就好像轻松的取下来了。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什么情况导致里面这个哗啦哗啦响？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里面这个朋友们看见没有？这样猛上眼看到的话，好像没有什么影响。但是说我们细致的看见没有？这里面这个黄油已经变得很少很少了。然后呢，黄油是一回事，朋友们。我们仔细细致的听一下，这个转动的时候，里面有这种哗啦哗啦，好像里面齿轮有打缺的这种情况。如果说你去更换一个齿轮非常的贵，那这个时候如果说不想更换的朋友，可以看一下我是怎么操作的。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看见没有？这个明显油是有，但是说不多了，看见没有？然后这个齿轮的话有一点点的磨损这个时候也是提醒咱们大家要保养的了。该如何保养？我们来看一下。好，首先我们要准备一个黄油，黄油已经拿过来了。首先我给大家讲一下，咱们这个角磨机如果说你正儿八经你想不它坏，不让它出现这种噪音，想提前保养的话，我给大家的一个时间期限是3个月打开看一次。但是说有条件的是经常使用的朋友，每天都要使用的朋友，3个月。如果说是偶尔使用一次，我们1年打开就可以了。可能有的朋友不太理解，1年不怎么使用，1年也要打开吧？有的时候这个黄油它这个质量不太好，会随着时间延长，这个黄油会变质，会变成水分了，就是这个情况。然后呢，很多朋友不太相信我也不给大家讲一次这个黄油的好坏了，我们直接把黄油涂进去。好了，多打一点黄油，然后里面黄油是已经够了的已经够了的，看见没？然后再把这个外面表层这一步给它涂一点，这个这里给它涂一点，然后涂上一点之后，用手给它抹均匀。那这个情况下，我们把它装上。记住这个顺序不要搞掉了怎么拆下来的就怎么装上去你不可能说是这么装上去，这么装上去的话就有点，这个顺序是一定不能搞
搞钉斗的哈。然后我们如果说怕搞反的朋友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表面哈，这个背后有一个字。一般这种情况下有字的银面它都是朝下的，这个才是朝上的哈。看见没有？就是这样装的。然后呢，把螺丝给它拧上去，先给它带一个上去。装反了的话会出现什么情况呢？会出现咱们这个齿轮，你打开的时候它是反转的，反转就没有什么效果了。然后把这个螺丝给它装上，把最后一个螺丝也给它装上。然后我们把这个装螺丝的过程给它跳过，我们来跳过之后来看一下这个保养好之后这个效果如何。好的朋友们，这个角膜片我已经装上了，电源插板我已经装上了。然后呢，我们来试一下这个效果如何哈，这个转速有没有噪音？哎，这个噪音明显的减小了哈。那这种情况的话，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转速噪音减小了，我们来切一下东西，看一下能不能把这个东西给它切出效果。咱们切一下这个轮毂哈，切一下钢圈如何？哎，朋友们，这个效果还是可以的哈。刚刚这个没带这个头罩，然后呢，这个杂质打到我的脸上了，看见没？还是可以的，随便一打，效果还是可以。除了角膜机切东西这个切的快不快，全凭它的这个转速，还有它的这个里面这个保养。说呢，给朋友们的建议就是说，经常频繁使用的朋友，3个月保养一次，打一次油。没有黄油的可以打机油，然后呢，不经常使用的，时间长了之后，这个黄油也会变质，任何东西都会变质，只要打开之后，它都会变成那种水分了。然后呢，时间长不怎么使用的哈，1年保养一次就可以了。经常使用的话，365天天天靠这个吃饭的朋友，靠这个家伙吃东西的朋友吃饭的朋友，1年至少保养40。好了，就给大家分享这个。喜欢我视频的，评论下方点赞、评论、收藏、转发、分享一下，谢谢大家的收看，就到这里。